吃吧，老婆。没事，这口肉我爱吃，你吃这口肉，你就吃点口肉。看来这家伙的老毛病又犯了。给你吃，给你不知道，我知道。学过饭，你知道吗？不来，不来，不来，可是睡着了，睡着睡着。叫你吃什么事？今天非得治治你。你们给我干什么？不来。哪有？姐妹们，我们家这款玉米羹是低脂零糖玉米羹，配料很简单，用的是山药、葛根、玉米和红枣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。冲泡方法很简单，80度以上的开水直接冲泡就可以了，可以用来当早餐、当晚餐，非常方便。现在下单39.9米，别喝。现在下单39.9米翻2罐，每一罐是600克。下单之后给大家送一个茉莉杯，送一个小勺子，我把它挂到了视频下方的小黄车，你们也尝一尝吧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家伙又做了好吃的。今天有红肠，我得来2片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来喝口汤。吃完喝完了，再给你加点芥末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